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和大家说一部嘎子哥主演的真他妈牛逼的特种兵电影《猎鹰突击》。嘎子配狗越吃越油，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。在一个不知道是哪国的外国，一群雇佣兵正在冲击一个军事据点，嘎子所在的特种小队驰骋在荒漠公路上紧急支援。几十条 AK 和重机枪打得基地的人抬不起头，噼里啪啦的枪声发出 biu biu 的声音。擒贼先擒王，骂人先骂娘，两个小伙一合计，开始朝皮卡攻击，击毙两人。身为科学家的王大拿急忙拿出核心数据确保安全。你这核心机密就藏在吧台柜子里？敌人的猛烈攻势让众人难以招架，金发妹问支援到底什么时候来。敌人觉得自己打得还算顺利，甚至中途打了个电话。我操，这他妈正打仗呢，你居然还有时间接电话？狙击手呢？给我弄死他！嘎子的部队前来支援，居然遭遇了堵车，堵在了集市上。一个小伙想来偷袭，被嘎子一个眼神劝退。堵了半个小时后，嘎子哥终于赶来，一上来就一梭子干到一大片。此时胡子哥拿出遥控器显摆了一下，下一秒三号车就被原地上了西天。这一炸直接炸出了片名猎鹰突击。这出片名的方式怎么跟上次的漫画雄心那么像？众人下车，队长问三号车有没有生命危险。嘎子哥看到队友疯狂喷血，表示没有生命危险。战斗结束，雇佣兵们死的死，逃的逃，众人开始收拾残局。嘎子哥抬着个死鬼，后面跟着几个女网红，说着口型对不上的英语。原来这是我国的一个科技工厂，这群雇佣兵是同行派来抢核心数据的。众人火速转移，在路上医生秃妞妞回忆着往日的战争画面，无数好友死在了乱枪之下。秃妞妞想到这一幕，流下了伤心的眼药水。不过最终嘎子哥的队友梁哥带着突击小队打退了胡子哥，救下了秃妞妞。到了安置点，外国哥将嘎子哥的相片砸在地上，大骂众人是废物。嘎子听后直接上去左右开弓100个大嘴巴子，两个人扭打在一起，众人一哄而上，将二人拉开。嘎子哥看着地上破碎的照片陷入了回忆，原来嘎子哥的弟重病住院，急需用钱。嘎子哥为了家庭，他真的我哭死。不过嘎子含泪的眼神一闪而过，让我确信嘎子还是有演技的。经过调查，队长表示一切都和一个叫卡当夫的商人有关，他是军阀手下的企业家。明天上午11点，王大拿要和卡当夫见面，商讨工厂交易问题。第二天交易开始，嘎子一行人暗中保护，嘎子哥掏出格洛克严阵以待。卡当夫装模作样的问王大拿上次袭击是怎么回事，王大拿表示不知道，不过他已经报警了。卧槽，你们这军阀混战的地方还能报警？此时嘎子哥看到一个神秘人一闪而过，急忙去追。嘎子哥一路尾随，发现神秘人消失不见，刚一转身看到身后出现一个黑影。嘎子哥上去撕拉一声把肚兜把面罩给撕了，是秃妞妞。我操，你鬼鬼祟祟干嘛呀？夜晚军阀头目胡子哥想到为了帮卡当夫抢夺工厂而死的兄弟，十分愤怒，兄弟们举枪齐鸣哀悼战友。第二天梁哥也来到了嘎子哥的基地，看到了当年自己救过的秃妞妞，于是急忙上去打招呼。秃妞妞关心地问梁哥伤怎么样，梁哥装逼道没事，不对，有事你帮我查一下吧，说了就要脱衣服。又一天，卡当夫再次恳请交易，给出了更诱人的条件，再次被王大拿拒绝。手下问为什么，王大拿表示他们想要的不是工厂，而是核心技术，他们想用我们的技术制造化学武器。不过你们厂到底生产什么的呀？根据片头那些酒瓶子，我猜测应该是生产假酒的，主要成分基尼泰酶。卡当夫想用假酒技术制造化学武器，这还用制造吗？直接就是化学武器。交易失败的卡当夫十分生气，让胡子哥继续偷袭。胡子哥正为兄弟的死而愤怒，直接拧断了卡当夫的脖子，自己当老大。占山为王的胡子哥开始朝当地城市的学校、工厂发动疯狂袭击，一路横扫，准备控制城市的所有的工业设备。嘎子一行人必须保护工厂所有员工安全撤离到边境线以外。队长布置任务后，众人开始出发。王大拿的工厂再次受到袭击，所有人被迫转移到地下。秃妞妞开始跟王大拿打电话，原来她是王大拿的女儿，因为母亲的离开才和父亲闹掰。嘎子哥等人前去支援，路上却经过一个战区，为了解决敌方狙击手，众人下车持枪搜索。愤怒的嘎子上去找狙击手，单挑被一枪打中，顶住了脑袋，但对方居然没了子弹，对方破窗而逃，嘎子紧随其后，两个人死亡缠绕。嘎子抄起木板扎中对方大腿，两人左右互搏，嘎子一个大力出奇迹将对方扔了出去，秃妞妞趁机神助攻。队长带着梁哥在工厂里还击，子弹打完，胡子哥赶到和梁哥扭打在一起，镜头晃得就跟摄影师十年脑血栓一样。胡子哥直接无敌风火轮滚下楼梯，陷入昏迷。梁哥看后犹豫半天没补枪，没有补枪的梁哥发现兄弟们已经撑不住了，而且工厂大部分大巴都被摧毁，很难带所有人离开。女兵阵亡，兄弟们殊死抵抗，敌人扔来手雷，一兵队友用身躯抵挡救下梁哥。不知等了多久，嘎子哥终于赶来，还带来了一辆大巴。这大巴看着那么短，能拉几个人？和这个横跨海内外的大工厂就这几个员工，还不如乡间电子厂呢。王大拿提着数据跑了下来，父女相见半天没憋出一句话，算了，上车吧。
我知道编剧想写两句台词儿，但实在憋不出来，心想算了吧，这么紧急的情况直接上车吧。最终堂堂一个跨国工厂的员工挤吧挤吧印了公交车就拉走了。看着公交车长度，最多 B 驾照就能开了。死里逃生后，员工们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王大拿也开始对秃妞坦白，自己亏欠他们母女太多。只要你还活着，我操！你这嘴是开过光是吗？才说完只要你还活着，下一秒就死，您就是人间灭霸是吗？编导你也真是的，说完这句等几分钟再死也行啊。由于梁哥没有补枪，胡子哥满血复活，带着一众喽啰袭来，秃妞抱着爸爸暴风哭泣，眼药水流得满脸都是。此时战斗还在继续，噼里啪啦就跟炒茴香豆似的，队长英勇负伤，嘎子也紧随其后，胳膊中弹。队长表示快去打他们的司机，我去守。我操，自己把自己奶死了。在毒奶的加持下，嘎子瞬间战斗力暴增，击毙数人，还干翻了一辆车。汽车掉进了沟里，情况紧急，队长决定让所有人下车徒步前进。秃妞妞死活不下车，抱着爸爸不停流眼药水，嘎子劝他快下车吧，到时候再带你吧。不行，再过几天就有味儿了。嘎子告诉他活下去才有希望，你爸凉凉了。秃妞妞回头看了看爸爸，一想也对，立马拎着包走了。几分钟后，被撞晕的胡子哥悠悠醒来，开始叫支援。员工们在崎岖的山路上顶着烈日前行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公司团建呢。三四十度的高温，全体员工山地拉练，所有人小心。这一幕堪称全片枪战质感最巅峰，打得比前面几场五毛特效强太多，值得一赞。队长和阿海互相看了一眼，司意已决，告诉嘎子带着员工继续团建，继续撤离。身后几十条山寨 AK 疯狂扫射追击，员工们在山地上玩命飞奔。队长身中几十枪和阿海先后齐声，镜头从各种角度对着他们倒下的身躯，久久没有离开。队长心说：赶紧咔呀，憋气很难受的。所以说，导演一定要快速切镜头，不然观众看着尴尬，演员也憋得慌。我怎么知道？因为我每次看电影时，看演员死后憋气，我也跟着憋，可把我累坏了。我小时候就爱模仿这个，哎，别说你没有。梁哥联络队长后，发现对面是胡子哥的声音，告诉嘎子一定要带大家逃出去，他电控。嘎子将大家带到山前，告诉众人过了山就是安全区，剩下的路你们要自己走。秃妞妞看着嘎子不知道该说什么，估计是编剧编不出来了。梁哥一个人在山上殊死抵抗，重伤倒地叫领盒饭时，嘎子神兵天降击毙了所有人。嘎子和梁哥相互搀扶来到众人面前，众人刚想露出笑容，胡子哥突然开枪，梁哥身中数枪，嘎子哥急忙击毙胡子哥，但梁哥凉凉了，你干脆改名叫梁哥吧。镜头一转，秃妞妞抱着骨灰坛，将骨灰撒向了这片荒漠。你扔的这是哪位？梁哥、队长还是王大拿？照这么看，时间应该是过去了好几天，甚至更久。毕竟刚才嘎子在车里还说带着秃妞老爸不方便呢。结果镜头一转，就走完最后一步了，估计是最终回国了，然后故地重游。但电影没有交代，没头没尾，突然战斗结束，镜头一转，秃妞妞就抱着王大拿出来了。工厂到底是干嘛的？箱子里的核心数据到底是啥？也是从头到尾没说。在这种片子里，总会祭出万能生化武器。数据是啥不重要，反正反派只要来想，就一定是为了生产生化武器。到底是什么生化武器呢？难不成是基因太美？而嘎子的弟弟最后什么结局也没有交代，只是嘎子一个人在教堂里回想着往日，默默挤眼泪。不过嘎子的演技还有很大进步空间，你看这眼泪挤半天还没成行。当然跟剧本也有很大关系，这就是电影《猎鹰孤寂》的故事，比上次的漫画书心好一些，但依然很差。不过说句公道话，虽然电影很烂，嘎子的演技还是有的，虽然余额不足，但比上不足比下有余，人家本人还是很努力的。你们这样天天恶搞，天天恶搞有意思吗？是不是有病？人家只是去偷了个狗啊，对不起，人家只是端了个狙击枪，天天这样恶搞有意思吗？反正我觉得是挺有意思的，呵呵。你们讲天天黑天天黑，有本事别吃嘎子偷的狗，一天天就知道吐槽恶搞，你们不累吗？反正我不累，开玩笑啊。说到恶搞，嘎子谢孟伟本人已经看开了，而且清楚地意识到这就是流量，而且大家本身是一种娱乐的心态。嘎子哥本人甚至还主动出来回应，表示大家开心才是最重要的，甚至欢迎大家多做，而且自己也借坡下驴拍一些偷狗啊偷猪的视频播大家一笑。因为大家知道流量就像大便，来的时候挡都挡不住，要顺势而为，不能硬憋，你硬憋着不让来，容易憋出前列腺炎。多少人因为鬼畜和恶搞火了，所以嘎子怕的不是大家恶搞，而是怕那天没人恶搞了。比如一些过气的鬼畜全明星，毕竟恶搞和黑还是两码事的，这一点嘎子哥看得还是很透的，不像有些人放不下偶像包袱，只会导致黑粉更加嚣张，动不动就是你们要向全国人民谢罪的，我笑不出来，我眼泪都往肚子里流。还有的更可怕，粉丝直接把平台给告了，然后宣布我们退战，最后的结果就是全网狂黑，以至于粉丝都不敢露头了，维护自己家姐妹时都要说我不是粉丝啊，我只是个路人，但我最反感你们天天黑，你们天天黑天天黑，有本事别吃他下的蛋。还是当年唐国强先生看得开，直接在脱口秀大会上表示，
我要是不演三国演义，这些孩子们拿什么做鬼畜啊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关注我带你看更多经典电影。